十号请上台。大家好，今天我要讲的故事是谁生的蛋最美丽。我是最棒的母鸡，花花得意的在农场里走来走去，不断咯咯说着。母鸡噗噗问，为什么你是最棒的呢？因为我是绿色的笨母鸡。花花不想理噗噗，骄傲的走掉了。花花再也不想理其他母鸡了，连看他们一眼都懒得看。所有的母鸡都不懂花花为什么要这个样子。母鸡噗噗说，不管它是绿色的还是白色的棕色的，都和我们一样是母鸡啊。母鸡波波说，我们还是去劝劝它吧。那些笨母鸡真讨厌，花花不想理他们。他高高仰起头，从他们身边走过去。母鸡们放不过他，用他尖嘴赶走他们。现在鸡舍里没有母鸡愿意待在花花旁边，将更好，花花巴不得他们别来烦他。公鸡阿弟第一次见到花花，心花朵朵开，因为他第一次见到这么美丽的绿母鸡。但是阿弟有点疑惑，花花生的蛋会不会也是绿色的呢？咕咕，阿弟召集了所有的母鸡，他说，我要看看你们谁生的蛋最美丽。哈哈，当然是我咯，花花心里想，我生的绿色蛋当然会是最美丽的咯。不禁微笑起来。现在鸡舍里啊，静悄悄的，因为每只母鸡都在努力的想生下一颗最美丽的蛋。咕咕咕，母鸡噗噗首先下蛋，咕咕咕，咕咕咕，所有的母鸡一只接着一只下蛋。公鸡阿弟把所有的蛋滚到中央，想选出一颗最美丽的蛋。但是阿弟看了看，怎么每颗蛋都看起来一模一样啊？胡说，我生的绿色蛋才是最美丽的。阿弟吓一跳，问花花，你生的绿色蛋在哪里呀？阿弟，花花看了看，奇怪，花花吓大跳，因为每颗蛋都一样大一样圆，而且都很美丽哦，都是白色的哎。唉，花花好失望，现在他只希望等一下小鸡能是绿色的。所有小鸡把所有的蛋拿到自己的窝里，孵出一颗最美丽的蛋。小鸡孵出来啦，但花花很失望，因为小鸡并不是绿色的，就跟别人家的小鸡一样，一身黄，毛茸茸的，都很可爱哦。花花一直不说话，过了好久，他才小声地说，基本上我们一样都是母鸡。我觉得这篇故事里在讲母鸡们的颜色，就令我想起我和大家都是人，但是我们的肤色又不一样，所以不可以批评别人和你不同哦。我的故事讲完啦，谢谢大家。时间3分09秒。